哎，我是阿图，遇见的每一个 supervising teacher 都超级无敌 nice 的幸运实习生。上一期分享介绍了教学实习的条件、实习学校以及教学科目的安排，还有就是解读实习通知。这期内容分享超详细澳大利亚教学实习攻略的第三部分，约见 supervising teacher 需要注意的细节，包括穿着配饰以及随身的小物、日程安排、在校须知、实习记录本 paperwork and liaison。最后是学生相关的事情，每个州、每个大学的要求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，仅供参考。我们先来讲穿着配饰以及随身的小物。作为实习生，没有强制的规定说必须要黑白配色的衬衫、西装、皮靴，尤其是去幼儿园和小学实习。或者实习学校的老师们都穿的比较 casual，实习生穿的格外正式，也会有一点奇怪。第一次去实习学校，纯色的深色系服饰大多不会出错。如果在 My School 查到实习学校属于 non-government，最好是穿衬衫和西装裤或者西装裙。进过学校的教职工以后，服饰方面可以稍作调整。按照大学老师的建议，教职工们正式一个 level 是最合适的。另外，尽量不要佩戴带钻带赏的配饰，建议戴手表。准备几个不同功能的文件夹和文件袋，详见实习老师必备物品。第二，来谈谈日程安排。有的学校会给实习老师们准备专门的实习资料袋，里面装有实习生须知和日程安排、主要联系人等等的信息。如果没有实习资料袋，约见 supervising teacher 的时候呢，确保了解以下信息：第一个是到校、离校的时间；第二个，每周的课程表，因为有的学校会有单周或者双周的课程表，一定要确认上班第一周的课程表，在课程表上标注自己要上的课以及要旁听的 supervising teacher 的课，也要清楚教师的位置。第三个，关于旁听，没有课的时候可以提前申请旁听其他老师的课，多多旁听不同年级、不同科目、不同风格的课，都会给自己的教学带来前所未有的提高。第四个是早会，很多学校会在每周固定的时间开早会，顺便喝个早茶，跟 supervising teacher 了解清楚开会当天是否需要提前到校，是否需要帮忙布置会场。第五个，值日表，按照 duty care 的规定，实习生是不能单独做 duty 的，但是确实会有实习生收到单独做 duty 的任务，所以在一开始就要弄清楚做 duty 的详细情况，如果不符合规定，也一定要提出来。在澳大利亚，上学放学的时间段、课间休息和午餐时间，教师们需要在 playground、car park 等区域进行监督，确保学生的安全。第三个要谈一谈在校的须知，几乎每个学校都有一本 guideline，包含学校简介、主要联系人、教学楼分布情况等等。除此以外呢，也要了解入校、离校、签到处、在职教师和实习生每天到校和离校都要去签到处签名，也要写下到校、离校的时间。第二个呢，是常去的地点，自己的办公室、supervising teacher 和 head teacher 的办公室、打印室，还有 staff room。staff room 一般兼具着厨房、茶水室、早会、早茶场所以及日常休息等功能。第三个要了解的是教室，有的学校老师们有自己的 home classroom，也就是常住的教室，学生们到固定教室上特定的课程。有的学校会按照科目分教室，比如数学教室、语言教室、社会科学教室等等。也有学校所有老师都没有固定的教室，每年按照学生的数量分配教室。第四个，谈谈学校的电脑打印机的账号。学校的打印和复印任务非常多，实习前要问清楚，实习生需要自行复印还是要把原稿交给打印员处理。第五个，有些私校会给实习生申请专门的电子邮箱和工作牌。接下来我们谈谈实习的记录本。大学会给实习生们准备实习记录本，实习生需要填写日程、学习学校的简介、旁听笔记、观察特定的学生，还有 supervising teacher 的评价。这一部分呢是最最最重要的。实习结束以后需要扫描保存，同时交给大学留底。如果大学
只给一本实习记录本的话呢，最好把 supervising teacher 需要填写的部分复印一份交给他们，实习结束前再收回来。关于 paperwork 和 liaison， 按照规定，实习生交课前的一到两天需要上交教案，也就是 lesson plan， 跟 supervising teacher 沟通好交教案的具体时间，是需要 soft copy 还是 hard copy 的形式上交。有的实习生会接到制作教学资源和批改作业、批改试卷的任务，任何不确定的细节都要提前问清楚。实习过程中，大学会派遣 liaison 到实习生的学校了解实习近况，每个 liaison 负责几个或者是几个实习生，实习过程中有任何问题要向大学求助，都可以直接联系 liaison。 最后来讲讲跟学生相关的方面，有可能的话要一份带有学生照片的点名册，有的学校每天的第一节课点名，有的学校每节课都要点名。不确定怎么念的名字，在谷歌搜索关键词学生名字加上 pronunciation， 反复练习学生名字的发音。有些学校的实习生可以直接进入学校的 central 点名，也就是学生的档案控制中心。有些学校的实习生呢没有这个权限，需要 supervising teacher 辅助点名，或者用纸质点名册点名，再让学生送到 office。 office 是什么，第二期的视频有介绍过。 supervising teacher 也会介绍需要特别注意的学生，比如说刚到澳大利亚的留学生，他们英语可能不够好，文化和环境都不适应。第二个是学习能力低于或者高于普通水平。第三个，课堂管理的难点建议和有奖惩制度，他们也会介绍清楚。如果你正在实习或者曾经的实习过程中遇到哪些印象深刻的瞬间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下。下期视频是大家期待已久的北京语言大学杨玉林教授的采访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真的有帮到你，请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转发支持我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